陶干，四处看看。是，大人。哎呀，跳的真好！跳的真棒！来，喝酒啊！来，来，大哥，来，小弟敬你一个。好，来，小弟先干为敬。大哥的为敬。哎呦！老爷，有人擅闯府中，所有人全杀了！是的。干嘛？你们什么人？怀相，这是什么痕迹？长枪。大人，这是指甲挠的。大人，这是脚踩的印记。霍刚，你是觉得我眼睛瞎吗？不是，大人。好，那你说说，这些脚印说明什么？这些脚印大小不一，说明凶手很有可能是，大小脚。说明凶手不是一个人。霍香果然秀外慧中啊！谢谢大人。大人，你看这个，这是什么字啊？应该是突厥文。突厥文？哎，让我看看。哎，你认识字吗？汉字你都不识几个，大人还认识突厥文？看看这个，马枪扣。陶干，你江湖的朋友多，你去问问谁认识这个突厥文。霍刚、霍香，你们去打听一下余家的基本情况，再查查尸体都葬在哪儿了。今日有时，狮子街茶铺街。无相有生，万物齐一，灵台清幽，一无所知，默然无魂。公主殿下，公主殿下。
这不是凤房主吧？小凤呢？哎呀，县令大人着什么急呀？我们房主还得打扮打扮呢，女人嘛。来，大人，唐婉敬未来的姑爷，喝一杯。姑爷，方大人请。小凤，民女金小凤，拜见方大人。哎呀，这都马上要成为一家人了，这怎么还跟我们方县令这么见外呢？小凤啊，咱们不好了，大人！慌慌张张的干什么？出事情了，大人！殿下，梦见怪物未必是恶兆。3个大方士解梦已有时辰，怎么还没来啊？公主殿下，结果到了。物者气也，凝积不聚，无孔不入，形状非人非蛇非驴非马，是为凶兆。下一个。又是凶兆。殿下，吉祥，吉祥之大兆。念，殿下梦中之物并非怪兽，乃是天马。天马，哪个方士解的梦？是玄机，玄大方士。玄大人，请。狄仁杰，狄仁杰，大人。狄仁杰，你干嘛呢？晒书，书呢？在这儿呢。余家的案子看了吗？青州灭门案惨绝人寰，不忍卒读。不过下官接了。接了？哼，案子已经破了。都说你狄仁杰破案最快，还大唐第一神探，树大招风了吧？偏偏有人在案发第3日就结了案。结了也好。好什么好？吏部要把破案的县令擢升为刺史，还让他到我们大理寺来述职。述什么职？分明就是叫板。狄某倒是不在乎，大唐神探越多越好。装什么装？人家都踩到家门口了，给我下来！哼！大人果然慧眼如炬，什么事儿都瞒不过您。哼！请。薛方士，该你了。公主可有想过大唐江山的未来？哎呀，母后神武英明，大唐江山自然长生万年。那公主可曾想过，谁有望继承大唐江山？太子乃天选之人，大唐江山自然由他来继承。那如果我说公主才是天选之人呢？
方式说笑啦。哎，你看，我这样算不算是赢了？公主果然聪慧过人。那是因为你这个老师教的好。大人，大人，诸位就坐吧。方县令在。感谢侍郎大人对下官的一贯厚爱，下官还要感谢大理寺司丞冯大人，以及下官的心仪大唐第一神探狄大人。方县令，我看还是言归正传吧。遵命。我青州乃是商贾之地，和睦之城，但自从骆宾王叛逆兵乱后，有一股余孽沦为流寇，时不时对我青州骚扰洗劫。就在半个月前的一个雨夜，下官刚刚入睡，接到了报案，赶往现场。什么叫惨绝人寰？下官是一只脚踏进地狱呀！青州城首富于子生一家18口惨遭杀戮，家中钱财被洗劫一空。如此惊天的灭门大案，方县令3日破案，仅凭这一支箭，这就是将首富钉在门上的箭。高纬6人箭，这是5年前在青州一带犯下了7条人命的江洋大盗夺命蝎的案情。不错，夺命蝎乃我大理寺通缉至今仍逍遥法外的秦犯，落在了下官的手里，他就是余家灭门案的罪魁祸首。方县令，夺命蝎现在何处？回禀司丞大人，羁押在青州衙门大牢。那冯大人，此案已有刑部终结，没有大理寺的事了，你也就不必劳神了。我看这述职会也就到此为止了。且慢，狄司正有话要讲。正所谓无巧不成书啊，夺命蝎一案正是当年狄司正承办的案子，他对夺命蝎的作案手段非常。司丞大人，侍郎大人，下官有一处尚不明白，请讲。夺命蝎作案手段虽然凶残，但目的是为了劫财。从案例的记载来看，他所杀的都是目击者，目的就是为了躲避追查。可以断定，他并非一个杀人狂魔。诚然如此，既为劫财，何以灭门呢？正是劫财杀人，符合逻辑。可这灭门，就匪夷所思了。方县令，此事你如何解答？这劫财，他的灭门的。圣旨到，方木来接旨。臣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神皇太后诏曰：方木来破案成功，日以有方，必登荆州刺史。杀人，劫财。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追他！皇帝！轻功了得。
听说这个案子和夺命蝎有关。咱们大人追捕夺命蝎5年了，你说方木来是走了什么狗屎运，就把他给逮住了？听说小凤姐要成亲了，陶大哥，你等了小凤姐什么？他怎么说结就结了？要不咱们去相亲去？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但是感情的事儿是不能强求的。哎，陶干，大人，小凤的婚宴是不是在青州啊？是啊。真的不去了？不去了。我是觉得，虽然感情的事不可强求，但好歹你们也是相识一场啊。大人，不是您说的吗？相见不如怀念吗？是吗？话虽如此，但是我仔细一想，这于情于理呢，咱们都应该去送个祝福，也算是周全礼数嘛。真的去啊？当然。那好吧，那我去准备一下。好，去吧。大人，您是为了周全礼数，还是为了查案？当然是为了查。我去收拾行李。周全礼数，哼。这里不错，是挺不错，不过怎么没看到小凤姐？一会儿就能见到。帮主到！凤舞9天。好。小凤即将嫁人，一曲绝舞献给大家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小凤姐太美了。那可不，小凤姐可是花魁呢。没想到青州人啊，如此热情。是啊是啊，谢谢。小凤姐，大人。小凤，跳得真好啊！谢过大人。你们都来了。是啊。藿香、鹤刚。小凤，那边。你看那边。陶哥，我以为你再也不会见我了。怎么会呢？
难道我在你心里就那么小气啊？对了，小凤姐，我们还不知道新郎官是谁呢。小凤啊，小凤。大人，这就是我一直跟你提的陶哥。大人，这是霍香霍刚。还有，这是狄大人。狄司正，哎呀，大人，哎呀呀呀！狄大人亲临青州，本官有失远迎啊。方大人客气了，狄某今日本是想来参加小凤的婚宴的，没想到这新郎官正是方大人，恭喜恭喜啊！多谢狄大人。狄大人，明日能否赏脸一步刺史府，让本官尽下地主之谊呀？狄大人，当日你问本官劫财何以灭门，可否给本官一个解释的机会啊？5年前贞女乐坊开张时，是狄大人来给我捧的场。那时候狄大人正为了捉拿夺命蝎忙到焦头烂额，还不忘为我捧场，小女子真是感激不尽。如今夺命蝎入了法网，也算是了了狄大人一个夙愿了。多亏了方大人为民除害啊！哎，哪里哪里，小凤啊，没想到你跟狄大人还有这样的渊源啊！今日狄某私游青州，确实唐突了，扫了2位的雅兴啊！哎，不，今承蒙狄大人从天而降，我青州城乃是蓬荜生辉啊！过奖过奖，狄大人啊，大理寺这么多官员，能提出决问的只有狄大人，所以方某是非常非常的佩服啊！方大人抬爱了。大人，您所说的决问是指什么呢？夺命蝎没有供词。狄大人，大唐第一神探，名副其实，聪明绝顶啊，说的完全准确。述职会上，方某确实被问倒了，因为夺命蝎没有供词，方某不知该如何回答。明白了。狄某有个不情之请，可否让我见一下夺命蝎？好。请。大人。死了？自杀？正法？正法？这夺命蝎真名韩猛，御林军骁骑卫。那灭门案的案主于子生，乃方圆百里出了名的马场场主，但是他的真实身份，竟然是隋朝皇族宇文家的后人。韩猛是奉了高宗皇帝的密令，10年前曾下令对宇文家斩草除根。这劫财只是掩人耳目，本官在抓到他的时候，也曾和狄大人一样产生疑问：这劫财何以灭门？这就是答案。既是亲自行动，为何要处死他？这韩猛虽为内侍，但是也借着夺命蝎的名号犯了不少案，有些犯案是为了身份掩护，有一些则是借壳敛财。狄大人曾是案子的承办，当然比本官更清楚。
至于处死他的真正原因，是他参与了谋反。那为何不埋了他？本官也在等刑部的命令。狄大人，有一句话，就依着狄大人是本官心仪的份上，本官就说了吧。你没有来过这里，你也没看到过夺命蝎，你懂的。夺命蝎是高宗皇帝的人，死无对证了，怎能说明他就是夺命蝎？那大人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去于家。是。陶干，四处看看。是，大人。哎呀，跳的真好！来，喝酒啊！来，哎，大哥，来，小弟敬你一个。好，来，小弟先干为敬。老爷，有人擅闯府中，所有人全杀了！干嘛？你们什么人？怀香，这是什么痕迹？长枪。大人，这是指甲挠的。大人，这是脚踩的印记。霍刚，你是觉得我眼睛瞎吗？不是，大人。好，那你说说，这些脚印说明什么？这些脚印大小不一，说明凶手很有可能是，大小脚。说明凶手不是一个人。霍香果然秀外慧中啊！谢谢大人。大人，你看这个，这是什么字啊？应该是突厥文。突厥文？哎，让我看看。哎，你认识字吗？汉字你都不识几个，大人还认识突厥文？看看这个，马枪扣。
陶干，你江湖的朋友多，你去问问谁认识这个突厥文。霍刚、霍香，你们去打听一下余家的基本情况，再查查尸体都葬在哪儿了。今日有时，石子街、茶铺街。是。大人在那。这上面突厥文写的是残月魅影，意思是发着荧光的骏马。大人，余家是青州首府，以养马起家。珠穆那拉氏是远近闻名的养马高手，没什么仇家。那他们葬在哪儿啊？啊，东郊树林，余家的祖坟。来了，好久啊！东郊树林。起来，好扯。哎，小心！大人呢？大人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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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人呢？大人！那。大人在这儿！大人！大人，快醒醒！您在这儿啊？来，大人快起来！忙完了。都忙完了，大人。啊，那就看看。好，走。这具女尸被烧得面目全非，虽然其他尸体也有被烧伤的痕迹，但是故意让人辨认不出来，这种做法实在是略显拙劣。进步了很多啊。不过，为什么凶手要这么做呢？掩盖。掩盖什么？掩盖他不是余家人的真相。不是余家人。嗯。你闻闻。这具尸体特别臭。现在正值深秋，这尸体不应该这么快就发臭。从尸斑来看，死了应该不止10日了。那这是谁呢？霍刚在，去附近看看有没有近几日新下葬，或者刚被挖过的坟。是。大人，狄仁杰找到了坟墓，正在验尸。这狄仁杰还真有两下子。那，大人，这可怎么办呀？他要是真查出来的话，咱们可就都完了。实在不行，就一剑封喉。哎呦，我的陆大人呐！那狄仁杰他毕竟是朝廷命官，他要是在我们的地界上死了，下官难以交代呀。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马上解决。陆大人放心，下官这就去办。大人，找到了。大人在这儿。打开。啊。哎呦。哎，怎么？果然是空的。那具女尸应该是从这里翻出来运过去的。偷梁换柱。看来这尸体所代替的余家之人，便是对凶手至关重要的人，而且很可能还没有死。余家一共有18口人，这会是谁呢？那拉氏。哎，大人，那您是怎么推测的？
瞎猜的。瞎猜的。大人，大人，意外会中啊！大人，大人不好了，刺史府的官兵来了，快走！好。大人这边。大人，站住！大胆贼人，敢在此盗墓，尔等何人啊？大人冤枉哦！我们不是盗墓，我们是来找东西噻，啥子都没得找到，饶过我们嘛！是啊是啊，啥子都没得嘛。狄大人，这是狄大人吧？狄大人，方大人，狄大人，这三更半夜的，在这挖坟掘墓，这是做甚啊？查案。哦，查案，查案。那狄大人可有公文啊？啊，没有呗。那便是犯法。来人啊，给我拿下！是。狄大人，走吧。请。太丢人了！我们堂堂大理寺的人，居然被当成贼给抓了，还被关在这青州的大牢里，这也太丢人了吧！放心吧，会有人来救我们的。狄大人，小凤姐，陶哥，小凤，你怎么？陶哥，狄大人，你们赶快走吧。我们走了，你怎么办呢？方大人是明事理的，你放心吧。万一方大人……老甘，走吧。方木来是要给咱们一个台阶下。小凤，多谢。那我走了。你们知不知道自己都在干什么啊？没有公文，私自办案，还被扣进了府衙大牢，大理寺的脸都让你们败光了。哎，大人，其实这件事情……进来，退下。都查到什么了？余家灭门案绝非夺命蝎所为，而是多个高手共同作案。其中最善养马的主母那拉氏失踪了，我怀疑灭门惨案的原因极有可能与余家驷马有关，而那凶手应该就在洛阳。洛阳？证据何在？这案子是青州县令方木来破的，可案发现场却发现了来自洛阳官家的马江扣。马江扣，大人，您说这线索是不是直接移交给刑部啊？这样咱们也省事儿去。交给刑部啊？这么费劲得来的线索，凭什么拱手让人？那咱们怎么办呢？是啊，怎么办啊？查！一定要给我查个水落石出，让刑部的人瞧瞧，我大理寺绝非浪得虚名。大人厉害，是吗？真有你的。
来都来了，还鬼鬼祟祟的。想占你的便宜，还真挺难的。让你抓一人，你却灭其满门，还惊动了大理寺。我推你上位，你在公主那儿保我晋升，莫非你要以此为由反悔？心急什么呀？这事过去之后，侍郎一职一定是你的。不过我还是得提醒你一下，可要小心了。狄仁杰，他毕竟是大唐第一神探。我可是刑部的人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在刑部也只有哆嗦的份儿。哎，有了！你看，大人，查到了，这批来自江南府的马枪寇是送往刑部的。刑部。大人，大人，如今天马已成，现在可否放了我的家人？来人！大人，大人，送他去见他的家人。是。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走走，快点！你们要干什么呀？我要见我的家人，让我见我的家。
刑部。站住！校内何人？狄大人，陆大人。你是不是也是来赏月的？狄大人，方才可见一毛贼逃过。陆大人，毛贼，毛贼我没看见，但是我看见你了。陆大人，这样，我请你喝酒啊，吃好的。走，我请客。走开！哎，陆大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可李煜。哎，陆大人，别走啊！哎，陆大人，我请客。大人，你戏演的真好，这叫秀外慧中。可有少些什么？那蠢贼怕是来错了地方，还没来得及动手，就被大人您发现了。这儿什么也没少，就是这马匹出行路被扒拉掉了。还好大人您早有准备，将那记录撕掉了。竟然有人来刑部调查马匹记录，难道是我们暴露了？究竟是谁死查不放？莫非是大理寺的人？陆大人，尚不可知。撕了，这一定是刑部的人干的。谁是大拉师？老实点！陶干，你马上去找冯大人，就说我已经找到证据了，于家灭门案我要重审。是。霍刚、霍香，是。准备酒菜。啊？我要引蛇出洞。启禀大人，真是狄仁杰，说找到证据了，要翻案。这个人不能留。你们怎么才来啊？这菜都快凉了。你们5个应该就是青州灭门案的幕后真凶吧？你知道的太多了，上！
大人，冯大人，现在可以抓人了。站住！来者何人？我们是大理寺，里面怎么回事？陆大人因酗酒和几个手下起了争执，几人互不安死。死了？进去看看。刑部办案，速速离开！我们也是奉旨查案，赶快让开！站住！吵什么吵？怎么回事？侍郎大人，侍郎大人，陆鹏谦连变门案，大理寺奉命勘查。大理寺？怎么，你们大理寺的手要伸进我刑部了吗？是。侍郎大人多虑了，大理寺并无意越权办案，只是下官觉得此案着实蹊跷。狄司正又是我大理寺第一神探，可助刑部找出幕后真凶。哼，当我刑部无人吗？来人，在，令方木来，集合查案。侍郎大人，是大人。既然如此，大理寺便不过问了。走。老冯，你真的相信他们是自相残杀吗？不到1个时辰，6个刑部高手全部死于非命，这明摆着是背后有人操控。这案子只要我们继续，现在就连刑部都被牵扯在内，这件案子已经不是你我可以追查的了。可是18条人命啊！此案到此为止，不要再碰。哎。殿下，玄大方士求见，称天马已成，随时可以献与殿下。当真？嗯，那让他回去吧。殿下，您不见吗？不见。如果天马送到，立刻献给天后。是。玄大方士，公主不见，您可以先回去了。残月魅影，陶干，残月魅影是何意啊？发光的骏马。发光的骏马。天马，莫非他们是要那拉氏去饲养发光的骏马，一座天马？大人，那拉氏是擅长养马，但没有证据表明他养的就是天马呀。那便当面去问啊。去问谁？
公主。霍刚、霍香在。去找方木来，保护她周全。是。走，去公主府。是。大理寺狄仁杰，参见公主殿下。你就是大唐第一神探。公主过誉了。狄大人，你找本公主何事？回禀公主，实不相瞒，下官是为判案而来。听说有方氏为公主献的一匹天马。哦，狄大人，天上有马吗？狄大人办案依据的是事实，没有事实，恐怕狄大人也给不出答案吧。天上没有马，之所以有天马一说，只因为本公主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了一只怪物。梦中云里出现了一匹白马，向本宫跑来，快要到本宫身边的时候，又变成了一条白蛇。随后我便召方氏解梦，玄方氏解梦说梦中之怪物乃是天马，本宫只当阿谀之说，并没有当真。可是就在昨夜，玄方氏竟然找到了天马，本宫自然高兴，重赏了玄方氏。玄方氏呢，再三重申天马之说。本宫虽不相信，但确实没有见过世间有如此鬃毛发光的马。哎，公主快看，在哪儿在哪儿？没想到外面这么快便有了传说，本宫及时禀报了天后，天马一到，立即送往登封行宫。哦，对了，狄大人，你为何突然询问此事？此事或许牵扯一桩灭门惨案。既有此事，凶手找到了吗？现在还没有足够的证据，但下官定会竭尽所能查个水落石出。殿下，下官可否知晓玄大方氏的住处？难道此事牵扯到了本宫的人？请公主放心，仅是与玄大方氏了解情况。玄方氏就住在无相观，多谢公主。还望狄大人彻底彻查此案，以免殃及他人。下官明白。陶干，去无相观。是。玄方氏好清雅呀，这全观都不曾见到几个下人。修行之人最怕打扰，狄大人突临寒舍，必有要紧之事。那狄某就开门见山了。不知那天马是从何得来呀？公主梦中惊现天马，本尊专卜一卦，大吉。昨日酉时3刻，本尊命人去西山山林守候，天马果真现身。竟有此事，那玄大方氏可否帮狄某算一算，青州灭门案的主犯会是谁呢？狄大人见笑了，本尊小小方氏坐井观天，至于解百姓之苦，那可是狄大人之事啊。对对对。素闻狄大人破案如神，怎么也信方术？方术可捏造天意，亦可吐露人命。只可惜这陆鹏知道的太迟了。好茶。
陶干，有什么收获？大人，你看，这车轮上的黄泥，一看就不是洛阳城内的。药草。让道上的兄弟即刻排查，宣你昨夜从何处归来。是。哎。哎呀，冯大人，你干嘛去了？算命。算命啊！你保命去吧！你是不是去见公主了？跟你说了，不要再碰这个案子。冯大人，你我都知道，这案子没那么简单啊！坐。或许这背后啊，还有更大的阴谋。如果我们现在不翻案，等时间一久，这人证物证就全都毁了，恐怕这真相将永远成为谜团。那刑部公文上清清楚楚地写着，斩杀郁子生乃先帝密令，你空口无凭就想翻案？可这明摆着是陆鹏伪造了公文交给方木来的。更何况此案牵扯到公主，事关重大。你也知道牵扯公主事关重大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侦办此案稍有不慎会有什么样的后果？赐生大人，余家是灭门惨案，18条人命，我们作为朝廷命官，理应查出真相。不必再讲。不予立案。我不知道你去了青州，你也没向我报告。你给我乖乖去兖州上任，岳坤也好。李大人，我查到玄机所去之处了。冯大人也在啊。去兖州上任之前，闭门思过。哎，老冯，不讲道理。大人，咱还去吗？去。是。所谓的天马，吃的也不过是这些。大人，你看，是那拉氏的。果然如我所料，他们掳走那拉氏，就是为了饲养天马。陶干，陶干，陶干，多明些。狄仁杰，永远抓不到我。狄仁杰。只要有我在，你永远不是天下第一神探，永远不是天下第一神探。只要有我在，什么？永远不是天下。我一定会抓到你！永远不是天下。我要为死去的人讨回公道！陶哥，
初你说过会用8抬大轿接我出月房，结果呢？小芳，你是知道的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这5年间，你曾经有很多机会可以高升一步，哪怕只做一点，哪怕是因为我。小芳，可我不能昧着良心。你就是一个没用的男人。小芳，不是那样。你以为你会成为第2个狄仁杰吗？我告诉你，只要他一日未死，你就永远都活在他的阴影之下。不能那样做，小芳。涛哥，你看看你，你看看你给他做了5年的狗，你觉得这一切值得吗？不是那样的，小芳，我真的不能那么做，真的，真的。涛哥，你知道，我嫁给方大人并非我的本意。其实我心里一直都是有你的。我在方家受尽了苦，受尽了折磨，全都是因为你，全都是因为你，全都是因为你！小芳！大人！火香，快！曹大哥！大人！曹大哥，你快醒醒！曹大哥，快醒醒啊！快！快走！火香，快！走！大人，我们一赶来的时候，屋内着了火，你们2个都躺在地上。恐怕你我都中了方术。方术？哎，那些证据，讨论。来不及了。大人，房木来和金小凤都坠崖了。啊，小芳，怎么会这样？大人，证据全没了，我们怎么办？大人，大人，大人慢点。陶大哥，快走。执法之本，人命至重。为官理当舍身忘死，不负苍天。下官自知能力有拙，于公有咎，于私有愧。自正一职，恐难胜任。狄仁杰为官之时，蒙大人点拨，多年栽培，不胜感激。今去意已决，还望许之。大理寺听命。四处找找。是。公主不见，让我把这个交给您。弃居保帅。
那边。是。有暗格。宇文家灵位。大人，外面没有发现玄机，只抓到这婢女。玄机呢？快说！玄机大人给公主进献天马去了。不好，玄机假借进献天马，刺杀公主。10年前，韩猛奉命以夺命蝎的名义灭口宇文家，不曾想却遗漏了一个正在山上学道的养女玄机。玄机隐去宇文姓氏，以道号进入国师府为方式，等待机会为父报仇。公主因梦天马，召方士为其解梦。玄机抓住机会，要借进献天马为由，刺杀公主，为父报仇。还真有天马！快，大家都快点！玄机参见公主。行了，马留下，你先回去吧。天马乃是祥瑞之兆，公主，你不试试看吗？公主小心！住手！玄机，你到底还要残害多少无辜？我苦练方术，只为今日。这灭门之痛，我要他们一一偿还。为报灭门之仇，你杀掉韩猛是情理之中。可余家一时8口，这么多条人命，谁来偿还？方木来、金小凤的命，谁来偿还？今日死在你刀下的每一条人命，谁来偿还？余家灭门，非我本意。多日前，公主因梦天马受惊，召方士解梦。我知机会来了，毛遂自荐，解为大吉。为取得公主信任，我便计划进献天马。可天马从何而来？我想到一个人，那拉氏世代养马，可育出发光之马，以充天马。我让陆碰去掳人，这个蠢货居然贪色误事，杀了那拉氏全家。恐事大不好收场，便让青州知县草草结案，却还是被你盯上了。一切都是命数。后来，陆鹏非但没有平下事端，反而一错再错。我怕事情暴露会影响我的复仇计划，只能杀了他。但是方木来和金小凤的死，非我所为。有一事我不明白，天下那么多大案，为何你偏偏用夺命蝎来定青州灭门案？我让方木来去收拾的烂摊子，
用谁来顶罪，应该是他自己出的主意。果然居心叵测，被本公主一眼看穿。哎，公主！旋即假借进献天马行刺，立即拿下！是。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狄仁杰，你也一样。这是谁啊？霍刚吧？不对，是霍香。这一定是霍刚的事。霍刚，我也觉得是霍刚。肯定是他。霍刚，你们猜错了，是我。霍香吧，你猜错了。就是霍香。霍香，这次一定是霍香。对，我也觉得是霍香。猜错了吧？我让方木兰去收拾的烂摊子，用谁来顶罪，应该是他自己出的主意。时至今日，夺命仙入了法网，也算是了了狄大人一个夙愿了。狄大人，我们在山脚下只发现方木来的尸体，但并没有金小凤的。原来如此啊！我觉得是霍香。我不曹干，别难过了，你的金小凤没有死啊！嘿，真的？金小凤不仅是你的老相好，还是我们的老朋友。夺命蝎，不可能吧，大人？你看，我们都和他交过手，那身形一看就是个男的，怎么可能是小凤呢？光凭身影，并不可分辨男女，更何况我们都未曾见过夺命蝎，一曲凤舞9天，却处处使用轻功功法，这明摆着是隐藏了自己的武功。起初我也没敢想，他就是夺命蝎。直到此案层层披露，才显现出金小凤金蝉脱壳的玄机。瞒了狄某整整5年啊！呵呵。这个金小凤，应该叫美人蝎呀！这么大的雪，算不算是沉冤得雪呢？未必呀，或许是山雨欲来。其实有件事，我一直不明白：玄机明明可以逃跑，为何一人孤行？自戕于公主行宫。我猜测，他应该是弃车保帅。言之有理呀。谁知道呢？你不是有了夺命蝎的新线索吗？我觉得还可以查一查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犯罪终将受到惩罚。没准现在呀，这个金小凤正在某个地方看着我们呢。